真空耐用哦，真空当纸猫可以耐到18公斤。我的猫的材质都是非常坚固，可以借大家你们的手用力的来感受一下，它的材质都是非常坚固耐用的哦，欢迎大家参考看看，家里的猫咪都有各种不同的需要与需求，我们的猫它都可以搭配互相的组合使用卡车的设计，它可以是猫咪跳台，也可以是猫抓板，还可以是猫窝，一物多用，而且在家里都出来了，非常的适合大家的猫咪。我们先留换，我们今天来到现场，还有猫咪试住就有送小礼物，所以欢迎大家带着家里的宝贝出门，一起来体验一下我们家非常精美的纸猫屋吧。我们在制造过程当中没有使用漂白剂、硫化、酸化各种奇怪的方式去处理我们的猫屋，所以我们的猫对猫咪住起来、抓起来、咬起来也都相对是非常非常的健康的。猫咪真的太喜欢我们家的猫了，一进来就爱不释手。那现在这边示范的呢，是我们的猫都是使用卡车的设计，所以都回去的话比 IKEA 的家具还简单，不用螺丝、剪刀、胶水，都可以直接。